观猎台掀起一阵排山倒海般喝彩，魏无羡蒙着眼站在阵靶前，嘴角微勾。就在刚才，他就这么蒙着眼搭弦、拉弓、放箭，一一命中。如此实力，仙门中可见的绝对不多。魏无羡可谓出尽了风头，刚才金子轩的那点成绩立刻就被他盖了过去。金子勋怎么能忍，故意来嘲讽：“你有本事，待会就这样去围猎。”魏无羡悠悠闲闲抬手，清风吹起他的袖与长衣下摆时，他将手里的弓往后一抛，道：“好啊！”金子勋无话可说，与金子轩一起带着自己的队伍走了。魏无羡让江澄先走，自己还真就继续蒙着眼，大摇大摆地走进了百凤山中。所有人都骑马奔走，想赶在前面抢夺猎物。漫步的魏无羡自然就变成了独自一人。他慢慢地在百凤山的山道上踱步，许久之后，寻到了一个休息的好地方。一根粗枝从更粗的树干上横向伸长出来，拦住了魏无羡的去路。魏无羡用手拍了拍，感觉非常结实，便是一跃上树，坐了下来。他拿出陈琴，凄美的笛声随着清风而去，在山谷间悠悠回荡。一曲毕，魏无羡转着陈琴，将它收入怀中，换了个舒服的姿势，靠在树上。阳光透过繁密的树叶，星星点点地洒在他的面上。他一只腿盘着，一只腿垂下，轻轻晃动，地上的青草软软的，微微拂过他的鞋面。他开始打盹起来。一瞬间的恍惚，被忽然出现的动静惊醒。魏无羡听到有人踩在草地上的声响，而且来人正向着他走近。魏无羡道：“你也是来围猎的？”对方并不回答。魏无羡又道：“你在我这里可猎不到什么东西。”对方依然不回答，还是继续前进。魏无羡心里有些奇怪，通常的修士看到他都是绕着走的，怎可能故意接近？要不是对方不带半点杀意，他就该担心对方是怀着什么心思了。魏无羡来了点精神，想看看究竟是谁。他转头过去，更是愣住了神。来人白衣翩翩，长长的白色墨额随着乌黑的发丝在风中微动，不是蓝忘机是谁？魏无羡问蓝忘机借墨额没借到，之后他取下了护腕上的绑带，蒙在眼睛上绕了一圈，但是他才发现这个绑带透光。他的视线只是黑了一些，但并非全部看不见，离得比较近的东西他还是能分辨的。不过这不能怪他吧，他平时又没有蒙眼睛的奇怪嗜好，他怎么知道这玩意透光呢？而且他只是能知道阵靶的方向，位置是看不清的，也不算作弊吧。主要是都已经装模作样的做了开头，不能不放箭啊，要不然不得被两个姓金的笑死，面子往哪搁？所以魏无羡不动声色，放了箭。他只是想让金子勋那张臭嘴闭嘴。随后他蒙着眼在百凤山中散了会步，暗一些的地方看不到，亮一些的颜色是完全没问题的。偏偏蓝忘机穿着白色的衣服，一眼就被魏无羡看清了。来人是蓝忘机，魏无羡觉得更奇怪了。他顿了好一会，才想开口问他有何事。可是蓝忘机已经走到他的身前，忽然逼近，按住了他的手。魏无羡一惊，想着蓝忘机竟然来偷袭他，想找架打。最知礼数的韩光君拉不下脸和他对撕，所以趁他看不见的时候来。他知道蓝忘机讨厌自己，但没想到已经到了这个地步。魏无羡不怕，要打他奉陪到底。魏无羡右手一动，想从袖袋里抖出符篆来，但是他的意图被蓝忘机识破了。蓝忘机动作更快，将他双手抓牢，拉起，按在了魏无羡的头顶上。他力气大得很，魏无羡正动不开。他皱起眉，骂人的话还没来得及说出口，就被蓝忘机接下来的举动弄得正在原地。唇上柔软的触感相贴，炙热的气息喷洒在魏无羡的呼吸之间，他全然无法反应。蓝忘机舔着吸吮他的唇许久，他的脑子才缓过来，才意识到这是一个吻，蓝忘机竟然在吻他。或许他该强烈的反抗，但蓝忘机吻着他的唇瓣微微发抖，看起来既紧张又害怕。魏无羡就正不动了。他齿关不稳，被蓝忘机的舌撬开，便在他的口中探索。湿滑的舌很灵巧，轻轻舔着他的舌面摩擦，吻得魏无羡一叹，是有些舒服的呻吟。他本还有些享受，这个吻却突然变得强悍起来。蓝忘机在他的口中掠夺，卷着他的舌缠绕舔咬。魏无羡被吻得呼吸困难，偏过脸想要逃离，又被蓝忘机捏着下巴硬是扳了回来，继续亲吻。
魏无羡恍恍惚惚的与他唇舌相缠，互相厮磨，直到蓝忘机在他下唇上咬了一口，恋恋不舍的离开后，他才勉强回神。魏无羡将蒙眼布扯下，大喘呼吸，而四周已经空无一人，只有风吹过树梢的声响而已，仿佛刚才发生的事只是一个旖旎的梦，但他很清楚那不是梦。他摸摸还在发麻的唇，自言自语道：这可是我的。可蓝忘机亲完他就跑了，简直是岂有此理！能就这么放过他，他就不是魏无羡了。魏无羡跳下树来，只觉双腿发软，他扶着树站了好一会，才慢慢恢复。他竟是被蓝忘机亲的腿都软了，这让魏无羡的自尊心大受打击，他就更要把蓝忘机找出来了。魏无羡在山谷里瞎跑了好几个地方，都没看到蓝忘机。正发愁的时候，听到一声重击，他抬头一看，那个白衣墨额翻飞的人不就在正前方吗？但蓝忘机的样子非常奇怪。魏无羡看到他重重的一拳打在树上，将那棵树生生打断了。会表现得如此不雅正的蓝忘机，自木西山后，魏无羡还没有见过。他忘了质问，走过去道：蓝湛，你怎么了？蓝忘机双目有些发红，瞪了他一眼，厉声道：你走。魏无羡道：我刚来你就让我走，至于那么讨厌我吗？蓝忘机道：离我远点。魏无羡后退一步，离他远了点，摸了摸下巴思考。此时魏无羡刚摘了眼布不久，被捂得久了，再被阳光刺激，眼里微微泛着些水光，双唇通红，那模样实在是让蓝忘机看不下去。碧晨出窍，蓝色剑光在四周环绕，一片树木轰然倒塌。蓝忘机将碧晨收回入鞘，紧紧地握着剑柄，不再看魏无羡，努力定下心神。他也知自己在魏无羡面前表现失态了，可他真就控制不住，真的需要一个人静静整理一下自己失控翻乱的心。魏无羡不仅没走，反而靠向前了些。蓝忘机越是瞪他，他的脸上越是不自觉地浮现出傻笑。蓝湛，怎么自己在这生气啊？自从魏无羡修行鬼道之后，与蓝忘机的关系称不上好，两人说话也是三言两语不合就开始吵架。蓝忘机很久没见过他的这种笑容了。年少时，每次魏无羡这么笑，准有等着逗他的阴谋诡计。蓝忘机微微皱起眉，不知道魏无羡是何意，对付他的方法便是不搭理。蓝忘机抬步要走，魏无羡跟了上去，忽然道：蓝湛，你亲过人没有？蓝忘机脚步一顿，看了过来，而魏无羡只是一直嘴角含笑。要是蓝忘机表现得如常那般，当无事发生，魏无羡恐怕就要提刀了。但蓝忘机现在如此反常，魏无羡仔细观察过后，便确定了一个不得了的事，原来蓝忘机喜欢自己呀。蓝忘机顿住脚步，声音冷得僵硬：你问这个做什么？蓝忘机站了个心里如何翻腾，面上都不显得优势，想要掩饰什么都非常容易。若是之前，魏无羡不会认为刚才发生的荒唐事件和蓝忘机有什么联系，但他既然是知道实情的，哪怕就是一点点，魏无羡那么聪明的人，也能从他的眼神里看出了动摇。想不到啊，真是想不到，谦谦君子雅正端方的韩光俊，竟然趁他不备干出这种事情。看蓝忘机表面冷静，实则慌乱的模样，魏无羡被人偷袭了初吻的愤怒不知道跑哪里去了，心里还怪乐的。毕竟知道了蓝忘机的秘密，魏无羡相当于掌握了蓝忘机不得了的把柄，那不以后想怎么斗这个小古板就怎么斗了。捉弄小古板乃人生第一乐事，想想就美妙。魏无羡笑了：没有事吧？我就知道，我随口问的，你不用生气。蓝忘机道：你如何知道？蓝忘机还真绝对恪守不打诳语的家规，他没有回答，而是反问。魏无羡这才感觉小古板似乎并不是只有古板而已，这不还挺狡猾的。魏无羡故意道：这不废话，你成天板着张脸，谁敢亲你？难道还指望你去亲别人？他把亲别人几个字加了重音，就是想提醒蓝忘机刚才的事，看看蓝忘机的反应。我看你的初吻这辈子都送不出去。蓝忘机眼神一垂，没有否定他的话，而是问：那你呢？魏无羡有个毛病，一开始浪自己都拉不住，他没那意思，还是嘴快道：我自然是身经百战。这个牛皮吹得有点大，不过他就习惯性一说。见蓝忘机的面色又冷了下来，魏无羡就知道自己说错话了。
如果你喜欢我分享的小说，请点击订阅频道，欢迎在视频下留言，你们的观看是我剪辑影片的动力，感谢您。